哎，老罗啊，你今天要不要跟我一起去爬山啊？不行啊，年纪大了，爬一天山啊就要休息半个月，没有这种本事啦。哎，对了对了，不要去好了啦，糟蹋自己身体，累死了。你看看我，差一点都忘记带游泳衣了。怎么这么有精神啊？就留给你了。